这也算佛的信心。这引起大地希望，全心全意跟随他，不言不语，一生默默是求迦那的暗中，万福玛利亚为我祈求主爱的光荣。我们一起来祈祷。仁慈的上主，谢谢你为我们驱逐这长夜的黑暗，恩赐给我和我全家人的一夜安眠，清晨能愉快地醒来。我前来歌颂你的生命，求你侧耳倾听我的祈祷，